大家好，昨天呢，我们节目里讲了啊，现在澳大利亚新设了一个为香港人专门设了一个移民通道嘛，然后这个节目呢，大家也有很多的反馈啊。那么我昨天的连线里面一直讲呢，我希望找到一位比较专业的人士，专门做这个的人呢，来给我们具体的分析一下啊。不管是这次的香港的通道，还是总体的澳大利亚的这个移民的这个形势是什么样的？那我们今天找到我的一位同事啊，大家很多人可能都知道啊，就是那个也是油管频道的 UP 主东哥，澳洲移民生活频道的东哥啊，东哥你好。Hello，大家好，大家好。你好，很多朋友可能同时看你和看我的频道嘛，你在西澳，我在东海岸是吧？同时看我们俩频道，可能也有人呢不太熟悉你，你能自我介绍一下吗？我的频道的话，主要是分享在西澳大利亚的生活。然后，因为我以前是有过移民这个工作的经历，所以说我的频道也会结合，然后介绍很多跟澳洲移民相关的一些话题，还有就是介绍更多的澳洲。我有很多视频吧，就是介绍澳洲每个城市啊的优缺点，再加上那个，以前我是做导游的，然后我有时候也会去玩一下。就是我的频道比较杂，什么都做。然后还有一个板块就是说，这是我的处女座，就是接受奶爸的采访啊。以前我都是采访别人，然后就是聊一下真实的在澳洲的一些移民故事。我其实特别喜欢这个板块，你可以看到不同的人呐，你从他的嘴里了解到真实的澳洲，他们的生活那个状况是什么样的，是不是新闻里面经常说的澳洲的种族歧视很厉害啊，澳洲的那种各种乱七八糟的问题吧。是，我看到你的频道也是看到你以前采访一个在西澳的那个是四川的川妹子是吧？那个视频，对，有几十万的观看了，挺长的一个视频啊，能够有几十万的观看量，看来大家对这个内容的确是很喜欢。对，那个视频确实是我的那个所有视频里面油管里面最火的一个，好像有60多万了吧，70万左右。那您在这个移民这个方面的话，您具体的这个个人的是什么样的一个经历呢？以前我移民澳洲以前吧，我是在国内非常有名的一个移民公司做移民顾问，然后我当时的其实主要的方向也是澳洲，然后我们以前讲的就是一个移民顾问，合格的移民顾问就是你能不能把自己移民出来，然后我差不多我就完成了这个任务，自己出来了，出来之后刚到澳洲这几年吧，反正就是以前做导游嘛。后来就是因为疫情啊各种原因，我就开始自己做自媒体，然后我就因为我懂这一行嘛，已经很多年了，所以说我就会在我的频道里面分享一些关于移民相关的知识，但是我肯定比不了那些移民律师这么专业哈。虽然我有自己的团队，但是有比我更专业的人在我的团队，然后大概情况就是这样。好的，那我们就废话少说啊，我们直接入正题。当然，首先呢，我要先声明一下啊，我做这个跟移民相关东西呢，我不是在鼓励大家所谓不择手段的移民啊，或者把移民当个生意。我还是希望呢，各位如果有兴趣了解移民呢，先要了解清楚自己是不是适合移民啊。我先要跟大家说一声，不是所有人都适合移民。好，我们回到那个话题，香港这次就是澳洲这次给香港专设这个通道啊，您也看过我以前节目了，我以前那个节目有没有说错的或者说漏的地方？你那个讲香港的那个节目，其实大部分都说到了，只是好像有一两个点，就是没有说得很清楚。一个就是说那个他不是有两个，他一共说了3个签证嘛，一个是457，457其实是以前比较老的一个雇主担保签证，但是实际上现在持有457的已经很少的人了，这个我们就不谈了。然后主要是2个通道，一个是485，好，485这个通道的话，就是说只要你是在来澳洲完成2年的学习啊，不管你是学什么专业，然后你就能申请到这个485。这个485你拿到以后，就是它没有任何的要求，只要你年龄不能超过50岁，申请485的时候不要超过50岁，然后你在澳洲大城市待4年，好，然后那个偏远地区待3年就 OK 了，没有任何要求，就这样。对，就是对于香港人来说，对香港人来说，对香港人来说。好，然后还有一个渠道，它就是更快的一个渠道，就是什么叫482的雇主担保啊？这个渠道的话，意思就是说，你那个如果你读书不想读了，你想快一点，那么你就需要在澳洲找到一个雇主担保你，然后你为这个雇主，同样在大城市也是4年，然后在那个偏远地区也是3年，好，为这个雇主工作3年4年，然后你就马上也可以完成时间，就申请了那个 PR， 只要是香港护照 BNO 也可以。
这个的话跟留学有的区别在于哪儿？就是留学你是完全掌握在自己手中，只要你能毕业拿到485，然后你就 OK 了，然后就能拿 PR。然后这个就是因为你要找雇主嘛，还是有难度的，对吧？因为而且我以前经常听说这样的故事，就是你找了雇主以后呢，雇主结果在担保你拿 PR 之前呢翻脸了，你跟雇主闹掰了，那你就相当于白干了，你这个就不能再通过他来，甚至你还不能再换一个雇主再去申请绿卡，是吗？换雇主是可以的，但是有个问题哈，这个雇主要申请一个人其实没这么简单，因为首先他要有申请那个就是招海外员工的一个资质，第二个，政府要收他一个费用，就是他比如说1000万营业额以上的，好像是大概是1200一年，好，然后再高一点的好像是1800，我没记错的话。就相当于说一个人为我工作4年，然后我就要为他交这个算起来5、6千了，对吧？捐给政府，这是政府强行要求的。然后再加上你知道澳洲找雇主他是不能直接找，你要在那个澳洲的2大网站 Seek 和 Indeed， 还有政府的网站，你要投广告，投广告要花钱的，就是说你投1个月，就是说我在澳洲我招不到人，你还要给政府打报告，我招不到人，所以说我要招海外的人。好，完了之后你才能去拿这个雇主提名，所以说它其实流程挺烦的，对，而且还要花钱。对，我们以前开玩笑，就是觉得这个雇主呢，他很不牢靠，因为命运掌握在别人手里嘛，就有点像这个配偶签证一样啊。你说我找一老婆或者我找一女朋友申请，结果那4年没满呢，结果弄掰了，到时候你又拿不着这个身份了。开玩笑啊，对。但你刚刚说的很对，就是这个东西呢，学生签证呢是完全把命运掌握在自己手里的。我觉得这样子我们来比较一下吧，就是说呢，香港人现在走读书这条路申请澳洲绿卡，跟不是香港人走读书这个路申请澳洲绿卡有什么区别？比如说就我知道的，如果你不是香港人的话，你必须首先你要读这个移民专业，是吧？然后呢，你要读了至少2年，2年了以后呢，然后申请这个叫482还是什么签证的，申请个工签嘛，485申请485工签，而且好像只有4年，对不对？485工签，485的话，它是你看它是你以前是18个月，看你是对，你看你读的是什么？以前那个叫那个 diploma 好像是18个月，然后现在它是改成你如果读那个本科以上，它给你2年。2年，硕士好像3年，然后博士好像4年，我记得好像是一个不断增多的这样一个，是吗？对，然后你拿到这个485签证的话，我没记错的，好像是对你拿到这个签证以后，主要是通过你不是打分嘛，就是各种各样，你知道年龄学历澳洲工作对，然后通过你在这边工作的经验再打分，完了之后你才能去做一个职业评估，这样你才做一个然后才能去排队，是吧？拿到 EOI 去排队，对，去排队。而且呢，如果说你这个485的这个签证期满了，你还没排上的话怎么办呢？你只能先回国，然后再等排队，是吗？那有几个方案，一个是你可以，比如说，要么是再去申请那个留学，再去申请读书，要么就是你再去读点什么课程，反正你要想留下来嘛，或者是找雇主。如果不行的话，你就直接回国。就很麻烦，就是就算你能够通过那个线，你还不一定能够轮得上啊！你排队你如果分不高的话，不一定轮得上。但是如果香港人的话呢，他就非常非常的简单了，相比而言，对不对？就说我只要随便读一个什么专业，不管是什么专业，只要是2年的，比如说大学本科2年以上的本科硕士甚至是读那个就是那个 TAFE 都可以。然后呢，不管什么专业，不一定要移民专业，哪怕我读一个什么文学硕士、文学学士都是可以的。然后完了以后，我就直接可以申请5年的这个485的工签，对吗？对。然后这5年里面，我只要在澳洲待满4年，我就可以自动的提交这个，不是自动我就可以提交绿卡申请，不需要任何打分，不需要。然后你只是说有一个审核的要求，你提交那个 PR 的时候，你不要犯罪，你不能在澳洲犯罪，品格要过关就 OK 了，这是唯一的要求，唯一的要求。作为一个我也是经过这条路过来的人我是觉得这个简直就是跟玩一样嘛，就是玩4年嘛，是吧？你读2年书，然后玩4年，你唯一需要付出的成本就是去读书的这个学费，对，学费。OK。
好，而且如果你在偏远地区的话，你不需要4年，3年就可以了。对，你像那个除了悉尼、墨尔本、布里斯班你以外，你其他的都可以了。像珀斯啊，我所在的珀斯这些也算是很大的城市了吧？你3年就可以了。也是偏远，偏远地区啊。嘛。在珀斯以前，珀斯以前哦，不好意思打断你一下，珀斯以前它有段时间它被取消了偏远地区，但是自己它又申请回来了。所以对，其实这个偏远地区概念非常广泛了，是吧？有很多其实很好的地方也可以算是偏远地区。据我所知，在悉尼附近，其实不太远的地方，有一点远不太远的地方，也可以算是偏远地区的。OK， 那如果说你是这个雇主担保的签证呢？之前我们说过了，如果你不是香港人的话呢，你必须要找到人担保你做这个工作，而且你的薪水有一定要求，对不对？你必须要在一定薪水要求以上。然后我记得好像是一次性只能先批2年吧，然后到2年再续2年，是不是？如果不是香港人的话，这个雇主担保签证它有几个编号。我说那个比较稍微难度低一点的吧，要求低一点，比如那有个482的雇主签证，它分2个，一个是长期的清单，一个短期的清单，短期不能移民，那个5分，雅思5分，单项不低于4.5，好，然后就可以了。但那个不能移民，一般来说那个482是申请另外一个叫那个长期的职业清单，就是特别紧缺的职业，这部分可以特殊给你开绿灯，是吗？对，然后你要为雇主工作3年，中间不要出任何纰漏，然后才可以申请那个186转 PR。但这个有一定要求的，你必须有2年以上的相关工作经验，你不要通过职业评估，你的学历低了也不行，至少要大专以上，大专也要看你一些蓝领工作，可能大专就可以了。那个如果你都没有的话，高中这些都不行。再加上雅思，那香港人的话，那现在香港人呢？他们的是什么情况？他们同样是找到工作以后也是3年是吧？香港人其实现在他申请这个482，如果是境外的话，他申请的时候是跟所有其他国家都一样的标准，而不同的是，如果你是大陆，比如你是除了香港护照以外，你要满足最后转 PR 的条件的话，你得通过那个186的话，它还有比如说你要雅思4个6，你要达到。好，香港人只要你是在工作保持3年或者4年 ，OK， 你完了也没有任何要求，然后你就拿申请。没有语言要求，就跟没有打分一样，没有语言要求，只要你能够证明你在这段时间在工作。那么工作的这个职业有没有要求呢？你是什么样的工作呢？职业的话，就是你得根据482这个签证，它所列出来的哪些职业可以申请，不管是短期的或者是中长期的职业清单都可以。都可以啊，之前我们讲了，那个短期的签证，就是如果你不是香港人，你根本就不要指望，你拿不到绿卡的，你是没有这个绿卡的希望的。现在香港人呢，你只要是在这个短的这个清单上面，哪怕是就说要求不是那么紧缺的职业，你也一样可以干上4年以后拿绿卡。对，就这个意思。所以这差别还挺大的。差别挺大的，所以按照我个人这么比较起来的话呢，我觉得的确是有一点点，我能够理解很多人觉得，哎呀，这个怎么香港人就是这么轻易的就我这儿等了这么多年了，熬了这么多年没熬出头来，我能够理解他们这种沮丧啊。我知道你也有很多这个客户啊，找你做移民的这个客户是吧？他们对此有什么反应吗？他们的反应的话，倒还好，因为我的群里这些客户啊，相对来说他们都还是比较明白，发生了什么事儿，然后为什么澳洲政府会给香港护照发这个东西。我觉得你是否理解澳洲政府发这个东西，如果理解了之后，你就不会有很多的怨气或者觉得什么不公平了。还有就是我觉得澳洲政府其实他也不是说随便因为你是香港人你就可以拿身份，他也有一定要求，你至少在澳洲留学，对吧？你也为澳洲做出了贡献，加上你留完学以后语言也没有问题，你也适应了这里的生活。不是说他要求的香港人那种不会英文的，比如说没有学历的那种也能移民，其实不是的。他现在虽然大赦，但实际上他接收的还是属于人才，我觉得哈。就是说就是你同样你跟不管你是不是香港人，你都必须要证明你为澳大利亚社会做出了贡献，是吧？然后只不过呢，不同的就是双方的标杆的稍微的就也不是稍微的了，标杆差别，标准上有一点差别。
对对对，相对来说，香港护照的话，相对比其他国家的这个难度要低很多，低很多。嗯我们看到有一些朋友呢，他们发起了请愿嘛。那个请愿嗯的这个要求呢，其实说白了就是，他们也并不是说政府你给香港人这个专门开这个通道不好，他只是说呢，你既然有吸收这么多的香港人进来呢，给他们这么优厚条件，能不能不要让他们挤占那个总的移民配额嘛？你把整个移民配额扩大嘛？然后呢，你把其他的一些，尤其是就是说，比如说你在澳洲过去的疫情2年里面，在澳洲做出贡献的一些人嘛，给他们把这个签证的标准稍微降低一点，就是希望他们能够做一下这样的平衡嘛。你怎么看待这个事情？他们这个请愿有道理吗？我觉得这个也还行，我觉得还是有道理。为什么？因为前段时间我看新闻啊，印度人他也请愿了，他有几万人说，疫情过后是不是让我的父母啊，就是赶紧到这里来？好，还有就是他这个因为配额的原因，我觉得是因为这个政策是刚出来嘛，其实要用到这个配额也是几年以后了啊。几年以后的话，澳洲现在不是很缺人嘛？那个挺缺人的话，那么最近我有看到，就是新州的新任州长是在那个说内部的文件泄密了，说的我们新州要想办法，就是未来几年，要增加200万的移民来带动整个新州的经济或者是整个澳洲的经济吧。好，对，稍等一下啊，就是我确保大家听清楚了啊。新州未来几年要增加200万移民啊！我看到过这新闻，但是我当时其实我没有仔细扫这个新闻。新州现在的总人口只不过是600-700万吧，相当于在未来几年以内要增加总共人口的30%。对，这个他有这个计划的话，他泄露出来的嘛，网上新闻都有。他那个原因哈，就是因为这是疫情，然后对整个澳洲的人才流失、经济影响非常大，所以说他们就是提出来要像澳洲要像2战以后来一个爆炸性的移民潮。我觉得这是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是什么？第二方面就是因为加拿大不是今年2月大赦了吗？大赦，然后大赦以后，招了几十万移民之后，然后他又说他未来他要有收200万的移民。好，这是加拿大是还是新西兰？是加拿大吗？加拿大。OK。加拿大那个大赦的情况，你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吗？加拿大那个大赦的话，其实就是像什么，你如果现在已经在加拿大了，然后你在加拿大有合法的工作签证，好，然后你符合了加拿大加拿大其实跟澳洲很像打分，但是加拿大这个不一样，你只要是在那个就是移民局的注册里面那个 EO 的池子里吧，就是要叫池子里吧，我们叫，不管你多少分。我以前也做过一个视频讲的，就是一个人高中毕业，可能在加拿大就1年的工作经验，然后雅思就考了5分吧，4分吧，分最低分，不管你多少分，他就一次性的让你都拿 PR 啊。就像我已经类似于，我已经很多次听人讲加拿大的那个枫叶卡很容易拿。对，然后他这个一大赦，我没记错的话，大概是发了好几万还是10万左右吧。然后再加上他也有一个明确的计划了，就是说我未来几年200万，我要吸引200万移民啊。据我现在知道，好像有一些博主啊，就是在新西兰的，就是因为加拿大这个政策非常好，人家都从新西兰都跑到加拿大去生活了。新西兰前2天不也是有一个大赦吗？新西兰也有个大赦。对，就是大赦以前，我是看到博主就直接跑到加拿大去搬家了，全家就搬去了，因为他做留学的嘛。新西兰这个是因为他这几年政策非常不好，所以说让很多新西兰的留学生就觉得，我们在这儿守在新西兰这么多年了，还是拿不到身份，政策非常不好。然后他也看这个情况实在不行了，也大赦了一次，也相当于说，大概要求就是你在新西兰已经拿工作签证、合法工作签工作了3年以后，那有一定工资的收入，他也给你发了，也是前2个月嘛。那在您刚才说了，加拿大、新西兰都有这样的这个情况。那我们知道这个英国也反正针对这个香港的这个这英国海外 BNO 签证的BNO 护照持有者嘛，给了他们5+1的这样一个移民的选项嘛。那么在您看来，像澳大利亚如果要像刚才那个说新州的现在州长讲的，要吸引200万移民的话，这看来除了大赦还没有什么别的更好的办法了。他的话，其实我觉得他这个如果说
大社，它肯定也会差不多跟新西兰啊、跟加拿大差不多。比如说，我现在把澳洲所有留学后持工签的，或者是毕业生，我给你把一些条件降低一点，或者是现在你已经在申请分少的。我们现在你不知道，你昨天还在说嘛，不是好多90分、100分哦，对，都不行嘛。对，那我可不可以就是满足及格分？澳洲的及格分是65分嘛？那我65分呢，我都可以把它那个全部给收了。就类似于这样准的大社是吧？准的大社。对，要么就是说我把那个我的移民分数调低一点啊，嗯我觉得这样也能吸引不少的人才。然后它这个是几年嘛？未来几年呢？一年算下来40万，现在澳洲的配额一年大概是16万左右，其实算到每一年其实也大概多24万左右，哦，34万，差不多50万嘛一年。嗯。他这个，我，其实我内心里是有个担忧的啊。你突然增加这么多的永久居民的话呢，会不会造成一些问题？因为我知道政府为了吸引移民嘛，增加人口嘛，是为了一个长期的经济发展嘛，是吧？但是呢，你突然一下子增加那么多这个永久居民啊，而永久居民本身呢是享受这个社会的福利的，对，他们刚开始的时候呢，肯定是他对于这个社会的助力是慢慢上升的嘛，是吗？然后你突然增加这么多永久居民的话，会不会有问题？有2个方面哈。第一个方面，刚刚其实我讲那个200万的时候，它还有一个方面原因，是因为有德勤的经济学家他在说，就是到了2025年的话，澳洲的人口会比疫情以前要少90万啊。那么这个国家本来人就不多，2500多万，再少人的话，那对整个经济的影响就很大了。而且现在你也知道，我们在澳洲很多那个企业，要不是那个因为经营不善疫情垮了，要不是招不到人。就是其实缺人，对，而且是缺2个，一个是低端的这个工作的人口和高端的高技术工作人口、低技术工作人口都缺。对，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一点，澳大利亚政府制定移民政策的时候非常聪明，就是你新移民到了澳洲，除了难民以外哈，你前面2年是拿不到任何福利的，就是没有那些可以申请福利、社会福利哈，但是免费的医疗还是有的。但如果你真的是那种残疾了，或者是有那个重大疾病了，你也过不了那个审查，你拿不到 PR。所以说，这一块的话，这2年的时间你是申请不到社会什么福利都没有的，所以他也没有说多大的经济负担。他还是会打这个算盘的，是吧？这个算盘打的还是挺响的。对，他这一块的话，就是比加拿大呀，比其他国家这些算的比较更精明一点，澳洲。然后再加上现在不是澳洲很多。我看很多岗位啊，到处都很缺人嘛。我觉得他引进这么多移民，肯定能给澳洲带来经济的提升，还是很好的。我觉得。刚才我前面讲到了，就是现在澳洲最缺的是高技术岗位跟这个低技能岗位嘛。高技能岗位嘛，可能就通过这个技术移民来填补。那么低技能岗位嘛，我知道最近议会在就这个农业签证改革嘛进行辩论，这个方面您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吗？这个农业签证是前段时间2个月前吧，一个农业部长说的，我们将会推出一个新的农业签证。我当时还做了个视频开玩笑，然后就说你工作3年以后，然后我们会给你机会，那个就是转 PR。好，然后的话，然后现在是在9月30号的时候，他又出了一个那个相当于的一个法案，就是把这个劳动力短缺，然后把这个签证纳入到一个叫403签证的，然后它这个领域的话，大概也是讲了，就是包括什么园艺啊、肉类加工啊、乳制品、羊毛、谷物，还有渔业、水产养殖这一块，好，就是这些领域。然后的话，好，它现阶段哈，它有一个协议叫 AAWP， 然后这个他说的是哈。他会把这个协议扩展到东盟的10个国家，什么泰国、马来西亚、新加坡、菲律宾、印尼、文莱、越南、老挝、柬埔寨，或者是缅甸哈这些国家。好，但是这个现在说的哈就是这些国家，他也没有说其他国家，包括但现在实施的有那个英国跟澳洲有一个那个国际贸易协定嘛，英国的是可以过来。然后他会推出的东盟国家是这些，但实际上这个农业签证哈，它现在还没有说把很多具体的细则给公布出来，就是说你如何工作以后转 PR，他没有说。
而且这个农业签证相当于是一个比较低端的签证，现在出来的细则就讲了，它那个你申请的话还不能包括家庭成员，然后它有些时间限制，比如说你12个月以内，你不能超过7个月啊，在澳洲哈，所以说它还是有一些限制的。以前这个签证是只面向这个南太平洋地区的这些国家是吗？现在扩展到东南亚国家。对，他的意思就是说要扩展到他这个 AAWP 这个国家，但是也没有说具体的细则出来，到底是哪些国家签这个协议。哪些国家？那么以前呢，这个签证是不能够转绿卡的，现在他说呢是有机会可以转绿卡，是吗？但是呢细节怎么样转不知道，还在讨论。他没出来，对，他没出来。然后呢，我们都知道现在已经到了10月份、11月份了，已经哈，收获季节已经就在眼前了。等到他们讨论出来的时候，这个收获季节可能就已经过去了，有可能，会不会？有可能。然后其实以前很多人就说那个农业签证会不会给那个中国开放？我觉得基本上没有可能性。它会开放的肯定也是这些国家还是有一定，比如官方语言是英文的，也有基本的英文要求，还是有一定的条件的啊。OK， 对，那。刚才我们讲的技术移民填补高端，然后这个农业签证的填补低端呢，最近有没有其他的新的，就是说提议的要吸引这个移民或者吸引人口的这个政策呢？还有一个真正的高端，你知道吗？就是前2年推出来的，叫那个 GTI，人才签证，它那个其实有点像模仿美国的那个 EB1，美国就有一个这种移民签证嘛。就专门的高端人才，你只要符合他10项当中的3条，比如说那些明星啊，或者是你在这个行业非常杰出的人，你就可以申请，也没有什么英文要求。澳洲推出来这个，就是说史上以来最快的下签，据说几天就下签了。这都是包括哪些？这个高端是包括哪些的？比如说科技领域的，还是什么？还是企业家、艺术家？他以前的话就是有几大领域，后来现在把它扩展到了10大领域啊。现在扩展到了10大领域，主要是一些那个高精尖的领域。它主要现在有10个类别，一个是农业科技，然后就是金融科技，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医疗技术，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网络安全还有一个就是航空与制造业。它这个其实就是比较高端，它下面有细分了很多种类，比如说那个什么航空航天啊、纳米啊、光电学，就是我说的是大领域。大领域里面其实讲的是还有很多细分的，细分的，然后都是比较偏高科技的东西。然后还有就是采矿能源，还有什么区块链、量子信息，这些这都是高端的数字化嘛。然后还有就是一个循环经济，就是为了世界环保嘛。还有一个相对看起来没有很高端，就是说旅游和基建这个就关系到什么交通系统啊、城市基建。然后还有一个教育的领域，然后这个教育领域它其实也是分了教育领域的比较高端一点的，像一般的你普通教师还是不行的，就是看你教的什么东西。好，大概就是这个情况。好，这个基本上都是，您说。好，这个签证的话，它要求就是你必须得，你比如说你发表论文，你有那个媒体的报道，你在这个行业比较受认可，什么会员啊，然后专家呀，类似于这样。然后你还要满足就是澳洲有个要求能力，你能证明你能力能达到年薪达到153600澳币。好，然后学历还是有要求，基本上都是本科以上，至少要。就折合澳币15万澳币是吧？折合澳币10万澳币算下来差不多有是80万人民币吧，7、80万人民币。这个现在非常快啊。现在的情况据说是以前最快几天1个月就能下来，现在慢慢的他就把这个具体的细则要求慢慢提高了，可能要几个月1年不一定。反正我知道香港人现在香港护照和中国大陆的话同时申请的话，香港护照会要快几个月。他会他自己成立的时候，这个是移民局内部的一个，他就是说他不会对外宣布说我优先会哪个地区的人，但是他内部会有一些调节是吗？对，因为从我们看就是案例来说的话，就是香港护照如果申请这个 GTI 也非常快。您有没有客户做过类似这样的签证？有做过，
但是很少，因为这个才出来嘛，1-2年，然后前 OK 段时间不是疫情嘛。好的。那其实呢，香港的这次政策出来以后呢，我觉得啊，也引发了很多人的这个焦虑。其实我个人就有朋友是在苦苦的等待这个移民澳洲这个路程中，尤其在过去疫情的2年期间啊，可以想象这种等待是多么的让人这个心焦啊。那么您作为一个长期的这么多年帮助别人移民的这样一个人，您对于他们有没有什么忠告？就是他们如果说有志于在未来的2-3年里面移民澳洲的人，对他有什么忠告吗？我的忠告就是，我觉得现在澳洲因为经历了疫情，再加上加拿大的大赦，还有就是新西兰的大赦，我觉得明年、后年这1-2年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移民澳洲的非常好的机会。你加拿大和澳洲它已经大赦了，已经出来了政策，你如果再去等的话，我觉得可能性不大，因为每次有这种很好的大赦这种条件都是可能10年、20年一遇，但是澳洲上一次都很早以前了。好，我觉得这一次有可能明年，因为澳洲它毕竟只有2000多万人，然后它现在为了人才、为了经济、为了它的留学，它也必须得出一个这样的政策，要不然大家都去那个什么加拿大留学了，对吧？那对整个澳洲的 GDP 影响也很大，所以说我觉得它这个澳洲版的大赦是明年是势在必行的，一定会有很多细则出来，让大家更容易的移民所以说对他们来讲也可以说是拨云见雾啊，就是相当于熬过了这段那个比较黑暗的日子以后呢，可能曙光就在前面。对，其实有点像那个新西兰吧，他们不是等了这么久，很多人都放弃了回国了。但是突然没想到新西兰突然就来了这么一出，然后就把境内的申请人全部给那个批准 PR 了。是，我们知道这个澳洲前段时间前几年是把这个移民总体配额从19万调到了16万，它似乎是有一个减缓这个移民步伐的这样一个想法嘛。那么经过这次的疫情以后呢，相当于打乱了原来这个节奏，可能要至少在短时间这几年之内需要扩大这个移民的这个引入嘛。那么我可不可以认为它这个趋势呢？它原来这个趋势就是慢慢的减缓这个移民的这个趋势呢，总体趋势是不变的，只是现在是一个起伏。总体趋势的话，我觉得它像那个移民分数它可能不会降，但是它可以出台很多细则来把你留在境内的人，你已经比如说毕业生或者持有工签的人，他可以把这些人吸纳过来，因为这些人的话，他英文条件又可以，然后也比较适应澳洲，他拿过来就能用，对吧？就是它会改变这个它可能原来的这个移民的这个结构会做变化，会进行变化，是吧？更多的倾向于你在澳洲本地的移民的，而不是其他国家直接移民的人口。就是你必须要先证明你给澳洲做过贡献了以后，然后再吸纳你进来。对，好的。我觉得相当于抄作业，前面人家已经做给你看了，这样是最好的。好，那行了，那感谢东哥今天给我们这个提供了这么多有用的资讯下次我们有机会再来聊这个关于移民的话题，好吗？好，非常感谢奶爸那我们好的，好，争取下次我们有机会再聊，拜拜。